大家好，今天咱们就详细讲解一下这个打边机收到以后怎么去安装，还有这个软件。打开设备，打开包装以后呢，首先把这个电源线插上，这都有标的220电源，还有这个脚踏开关。如果说是单个的，不是批量生产的，脚踏就不用插上。220的电插上以后呢，然后把这个数据线，它是插到设备里面的，在主板板卡上面通过来以后呢，然后插到电脑上的这个 USB 口上面就可以。还会随机带个 U 盘，U 盘里面会有文件。插上以后，把设备电源全开，设备电源都打开。打开以后，然后右击设备管理器，右击我的电脑，点设备管理器，这会有一个这个标识。有的时候它会在那个底下显示一个黄色的问号，和这个都是一样的。双击它，然后点击更新驱动。更新驱动下一步呢，是再从下面列表到指定位置安装，点击，然后点击下一步。咱们把那个文件啊放到哪里，就在哪里找这个文件啊。我这个是放到桌面了，咱们到桌面找一下。一个打碟机，点开它，然后选择驱动，咱这个是32位的，然后点击确定，下一步。这就安装好了，点击完成。就软件安装好了之后呢，下一步就点开它的文件，选择这个7.6的这个，双击打开。现在就可以输入了，基本上正常用的都是这三个啊，这个一个是绘制文字，就是你直接左键点一下到右边空白处点一下，然后在左边这里更改它的内容，随便你想输什么输什么，中英都可以，然后输入点应用就可以。还有就是改它的大小啊，这个是你输入的字或图的，它是一个宽度，底下这个是一个高度。如果你想单独改这个宽度或者高度，你就把右边这个小锁这个图标打开，它可以就是单独改一个。如果锁上的话，它是改一个同成正比。啊，下面也变了，它是成正比，放大或缩小。这是一个文字的，还有图片的。下面是绘制位图文件，然后点击一下，你可以找一个图片导入进来。导入进来之后，然后进行雕刻。还有的就是咱们带的模板里面会有这个矢量文件，点开矢量文件之后呢，然后也是导入好之后，然后设置好它的大小。这是正常的一个很简单的一个使用。还有这个你输入的内容啊，它有的时候是不在中心的，这个区域的不是中心，有的时候靠上还是靠下。这时候设置完之后呢，点一下上面这个放置到原点啊，它就在正中心点。然后咱们上面这个是填充，现在是里面是空白的，填充一下，点确定，它就变成黑色的了。还有就是设置完其他的之后呢，右边这个是设置它的功率和速度的。功率你可以调到99%，
就是速度呢，你看根据什么材料吧，就是最高可以调个3000-5000的都没问题。还有一个就是你用的时候啊，调个焦距，就是这边设置好之后，然后把这个连续加工啊选上之后点红光呢，它出来一个红框，然后我随便拿个东西吧，这是有的不会量的啊，就直接就这样测就可以，然后点击标刻它冒白光最强的一个点啊，你看到没有？有的时候你往上摇或者往下摇，它是没有光的，红光光跑，但是它没有光。但是有一个高度呢，它是正好的，听到没有？它是打在上面滋滋的冒白光，这个是最佳的一个焦距，用就用这个高度就可以。这是简单的一个使用。